慧先生，你特别像我一个老朋友。怎么可以啊？叶同学，我喜欢你。叶同学，我喜欢你。笑容满溢出了眼，我赖上你了。我以为你不像他。向泽义，我讨厌一辈子的终点听起来就是我讨厌你。路灯出亮，他特别喜欢摸我头发，听见你的温柔，转转表情，老给我制造一些小惊喜，三次三次都是天花为完善，一消散，一转身背影成了烟，仿佛听不说好一辈子在一起吗？还能把什么兑现？向前退学，他人在哪里？你这退学，这样，要不这样？我就想帮盛好帮你，你干啥呀？到时候年薪100万，我们就结婚。那什么？结婚？向泽义，这个大骗子！你好，向辉先生。合作愉快。叶同学，我叫向泽义。三次三次都是天，化为万丈烟一消散，一转身。我多么想成为昔日的那个向泽义。风不停，不停，空空如也，还能把什么兑现？如果天真只能被为什么医生不想离开？凭什么说改名字就改？只要听到一句有缘分，就知道有人曾被杀过了的一字一句一句无言，一月一年一往无情的月，从此听不得三字言。如果命运可以叫平花半边，可知最后它结束在哪一边？何必怪罪年轻执着，期盼诺言珍藏，也只是牵强的约。一字一句一成不变，一月一年一往无情的约，从此听不得三字言。不可听，不可信。